吉时到，新人入洞房。我叫程昭，是吴郡第一世家程家的嫡女。今日是我与陈国公周元慎成亲的日子，世人都以为这是皇后突然赐婚，可他们不知道，我等这一天已经等了太久太久了。若非皇后赐婚，你不会嫁给我。现在朝堂局势混乱，你我皆是棋子。你先安心住下，待局势明朗后，我会助你和离再讲。成亲第一天，我这位夫君就想同我和离。国公爷，小姐，今日是您跟国公爷大婚的日子，他怎么走了？替我卸妆更衣吧。不等新郎了？他不会来了，不仅今晚不来，往后更不会来。欺人太甚！程家门第显赫，您祖父更是当朝宰相，您是来做国公夫人的，他怎能如此待你？他如何对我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能不能站稳脚跟，得到国公府才是我的目标。早点睡吧，明天还有一场硬仗要打。三少夫人，老奴是二夫人身边的管事樊妈妈。二夫人今日身体抱恙，太夫人昨夜也染了风寒，这冠馈礼就免了吧。放肆！我家小姐乃皇后娘娘赐婚，你们怎敢如此苛待她？没有苛待，我们这不是体谅三少夫人的身体吗？怕她昨日给累着了。再累能耽误冠馈礼？不圆房，不行冠馈礼，就是根本不认这门婚事。那我日后在国公府如何立足？秋白，送樊妈妈出去。樊妈妈，请。素月，去把我的兵器拿出来。小姐拿兵器做什么？去给公婆请安。我不同意这门婚事。娶这么个儿媳妇儿，样样都不如长房的媳妇儿。你是想让我被长房压一辈子吗？她是程家女，家世比长房媳妇还要高，怎么就不行啊？这些个清贵门第出来的女子，最是虚伪做作，跟他们打交道，我浑身不自在。这程氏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有话好好说，莫要闹大。不敬公婆的罪名，你担待不起。公爹所言极是，儿媳不敢不敬。儿媳程氏拜见公爹婆母。来人，把我的长枪拿出来！你消停一点吧，这婆媳在这院子里武斗，叫别人看见会笑话的。我管他呢！长房要笑话的。婆母，可否将你腕子上的翠玉镯子赐给儿媳啊？你敢！婆母为何住在绛云院，而不是国公府的正院承明堂？这儿媳妇真胡，哪壶不开提哪壶。把我的枪拿来！长房的大老爷还有2位少爷都已经去世了，所以这爵位才落到了3少爷头上。可是您儿子明明都已经是国公爷了，这国公府的家产却还是由长房婆媳把持，
国公府最体面的正院承明堂也是由长房婆媳居住，您这个二夫人处处受人压制，到现在都没能翻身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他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难道外面都传开了？那是因为太夫人根本就没有想让二房继承家业，要不是长房绝后了，这爵位也轮不到你二房的三少爷来继承。而且公爹这个嫡子还在世，却由嫡孙来继承爵位，您说他老人家到底为什么这么看不上二房？那是因为他偏心。婆母，这可不是偏心，您出身柱国大将军府，公爹也是武将，三少爷更是自幼在边疆立了战功之后才回到京畿营当差。你们二房啊，从血脉里带着武人气。武人怎么了？老国公爷就是从容之功，替先帝打下了江山，这才封的爵。太夫人自己出身书香门第，她瞧不起武将。哎呀，莫要忘姨娘，是他偏心，还不让我抱怨？可这长房婆媳都是书香门第出身，而婆母您出身就摆在这儿，要是太夫人在一日，您就永远都要被长嫂压一头。我看这太夫人可健朗得很，您恐怕还得被她压着几10年呢。那我该怎么办？婆母，你看我不是嫁进来了？你，吴郡世家的城市出过多少文人宰相，你应该都数得过来。若论亲贵、诗书传家，长房婆媳又有谁有资格在我面前倨傲？婆母，您呀要知道战场在哪里，敌人是谁，才能赢。只要咱们婆媳一条心，定能搬去承明堂，那是国公府的正院，它本就该属于我们。这下您可以把手腕上的翠玉镯子赏给儿媳了吧？今日冠馈里，儿媳须得一个镇宅法宝，这样儿媳得了贵重的镯子，才能立住脚。你可别学那些文人，就一张嘴皮子厉害，我可是要看你的真本事的。好，那今日冠馈礼什么时候开始啊？母亲，来人，准备鞭炮，通报下去，国公夫人要行冠馈礼了。不是说了吗？不办冠馈礼。听说是少夫人去了一趟绛云院，让二夫人又改了主意。母亲一向最讨厌清流门第的女子，竟能为她改了主意。这个程昭到底用了什么手段？叫你的人把武器收起来，就你丫鬟的这些花架子根本就不够看。我可是出身柱国大将军府的。是啊，我的丫鬟呢，比不上您一根毫毛。知道就好。啊，刚才谁踹的门啊？可能是那个门栓年久失修，自己断掉了。儿媳真是替您委屈，您都是国公爷的母亲了，却还要住在这破烂的地方。婆母啊，可否告诉我，今日要见哪些人？太夫人是国公爷的祖母，也是国公府的天。大夫人跟我向来不对付，她那个人最是虚伪，喜欢背地里使坏。大少夫人性子乖顺，但说到底是大方的人，我也不喜欢。穆姜，皇帝捡来的孤女，由太夫人抚养长大，今年17岁。都说她会给国公爷做如夫人。手握权柄的太夫人，野心勃勃的大房，还有一个虎视眈眈的如夫人，这就是本朝第一显赫门第陈国公府。冠馈礼开始，新妇献礼。孙媳见过太夫人、公爹、婆母，这是孙媳给长辈们的一些直见礼。
二夫人不是最不满这桩婚事吗？她居然把贴身的镯子给了程昭。哼，拿到镯子又如何？国公爷不喜欢他，太夫人更不可能重视他，他是斗不过我的。起来吧。是。这是孙媳自己亲自做的一些点心，还请太夫人品尝。怎么了？是不合您的口味吗？啊，这玉团糕味道不错，新娘子不愧是出身吴郡世家，教养好，厨艺也出色。你做种妇，乃我周氏之幸。母亲是糊涂了吗？怎么能叫她种妇？谢太夫人。他竟能让太夫人这么高抬他，这儿媳的能力当真不小。太夫人，您脸色不太好，难道这玉团糕有何不妥？程昭做的玉团糕，更当年朝阳郡主所做，如出一辙。朝阳郡主是哪一年死的？得有20年了吧？18年。你说，万一他没死，程家会不会偷偷地把他藏起来？他当年腹中是否怀有胎儿？您是怀疑少夫人是朝阳郡主的女儿？不会的，她都死透了。心腹的闺名一个昭字，今年17岁。您别多想啊，这个名字也很常见。算了，谅他也掀不起什么风浪来。镯子可以还给我了吧？那也是我娘送给我的传家宝，要是弄丢了，老太太非扒了我一层皮不可。她老人家身体还健朗，还拿得动长枪。哦，原来母亲也有怕的人呢。哎，改日我要去拜访外祖母，她应该会喜欢我的吧？哼，她喜欢温柔恬静的。父亲母亲，儿媳先告退了。哎，我是不是自暴其短了？给她递了个把柄。是啊，这往后你要是再敢欺负她，她都知道到哪儿去告你了，并且还有个信物，那个翠玉镯子。太夫人那句种妇是何用意？承明堂是国公府的正院，是权力的中心，我才是国公府的种妇。母亲不用担心，不过是场面话罢了。若是程氏有了孩子，不会，太夫人比咱们更害怕程氏有子嗣。木江从小在太夫人身边长大，太夫人定会扶持他。等到木江生下长子，才轮得到程氏，我们就先等一等。当年你和周元慎，我和他并没有什么，只是外面胡传的。若国公爷能兼挑两房，那么你也是国公夫人。母亲，你令儿媳为难了。生存当前，你不用在意什么清誉，只要承明堂还在我们手里，你不用在意任何流言蜚语。国公爷，二夫人派人询问您是否陪心腹回门。不去，就说我公务繁忙，脱不开身。可这三少夫人面子上会不会过不去啊？早晚都是要和离的，讲究这些虚礼做什么？他要是聪明人，就该知道我和他的牵扯越少越好。母亲，我派人问过元慎了，他公务忙，不能陪你回门。无妨的。
以免亲家觉得怠慢，我给你准备了3倍的回门礼。母亲有心了，再让你小叔子陪你一同回去。新郎官若是去不了，他的兄弟可以代替。袁琪，来。娘，找我何事？明日由你陪着三嫂一同回门，莫要失了礼数。知道了。你在家喊我，我也喊我。是，三嫂。可启蒙了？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。你这是叫我闭嘴啊？三嫂果然是读书人。谁让你这么跟你三嫂说话的啊？不能捏脸，我是大孩子，我是大人了。你大个屁！我让你贫嘴，我让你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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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你贫。母亲回来了。这位是他是国公爷的五弟周元齐。见过程夫人。原来是五少爷，里面请。我祖父就在书房，你不是想找他请教学问吗？我找人带你去，可好？好，走。你跟国公爷相处如何呀？成亲第1日，他就想跟我和离，这可不妙啊！母亲放心，国公府我势在必得，太夫人稳坐高台，牢牢把持权柄，我偏要抢走她所在意的一切，取代她成为内宅的女主人。你一个人形单影只，复仇会很艰难。母亲请放心，得道者多助，失道者寡助。公爹和婆母人都很好，我不会一直孤立无援，他也不会一直众星捧月。大夫人和木姜皆是他的爪牙，若是爪牙拔光了，就算是老虎也吃不了人。莽夫回府了。莽夫？你是说国公爷？是他。你怎么知道他回府了？我看到门外的战马和他的副将了。三哥，三哥，他就是国公爷？是，听说他很快就要纳妾了。他们应该很恩爱吧？毕竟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。你难不难过？我不难过，我也从不为难自己。程昭，国公爷连碰都不愿意碰你，很快要娶我进门了，你就等着成为笑柄，孤独终老吧。三哥，下个月就是我们的婚事了，你高兴吗？什么婚事？你不知道？不就是纳妾礼吗？我有了夫人，纳妾算不得娶。可我是如夫人。如夫人不算是妾吗？这话不错，很通世俗礼仪。妻便是妻，妾便是妾，纲常不紊乱。你尽意了。五弟，你怎么来了？我陪三嫂回门。妾身程氏见过国公爷。她就是程昭，我的夫人。程氏，你来的正好，下个月的纳妾礼你来安排。是，国公爷请吩咐。我就算是妾，也一定比程昭这个正妻受宠。三哥才不会怠慢我。三哥，他初来乍到，又没主持过大场面，到时候宾客来得多，他定会露怯。这等隆重的场合，不如让祖母安排大伯母和大嫂办办。大场面？那可是你我大喜之日，定是宾客如云，说不定连皇上都会亲临。你想多了，纳妾事宜一切从简，轿子从角门进，不办酒席。是。什么？从角门进，还不办酒席？你若想热闹，可以。放一挂鞭炮，但仅此而已。这国公爷不是对他挺好的吗？难道并非如此？今晚新姨娘就要进府了。少教如夫人，咱们夫人初来乍到，可别在这些小事上惹是非。我就是替少夫人委屈。不用替我委屈，我想要的也不是什么夫妻情深。我错了，少夫人。走吧，去给母亲请安。木姜住东边的丽景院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丽景院的位置
好像比咱们这2处院落都要好。少说风凉话。好，老夫人下的令啊，谁敢违抗？她女儿曾是皇帝的发妻，因先帝猜疑，他们夫妇就一直在岳母家避难。最危险的8年，皇帝呀就一直在太夫人身边生活的。后来皇帝登基了，发妻却病故了。即便立了新的皇后，太夫人这个岳母在皇帝的心中俨然是半个太后。不管是太夫人还是太后，做了坏事就该付出代价。母亲和他关系竟然这么亲近。你挡我路了。你请进。爹，娘，嫂子，怎么不进来？母子俩还记仇呢。娘叫我永不得踏入绛云院，儿子不敢不孝。哈，你顶撞我就算孝顺了，快滚进来！我还有公务，先走了。夫人，这怎么又生气了？还不是你那个当了国公爷的儿子，过家门而不入。不好，叫儿媳妇听到了，会不会跟我抱怨她被丈夫冷落，还要把皇后赐婚拿出来说道？儿媳的小厨房啊，做了酸萝卜鸭子汤，请父亲母亲尝尝。来。五弟有口福啦，来，记得多喝一点。谢谢嫂子。真好喝呀！这是什么汤啊？真好喝呀！我没喝过呀，我。这是我们吴郡的吃法，我娘家秋冬总是烧来吃，滋补又降燥。元慎在门口都不进来见他，他竟一个字都没抱怨。婆母性子直，我若抱怨了，反倒惹她厌烦。有时候不说比说更有成效。这些亲门疏远也是有些好处的。你想夸儿媳，你就直说，1碗汤就把你给收买了。她沉得住气，嫁过来1个月了，穆姜又过了明目，她没哭没闹，甚至没有半点恐慌。这份心性啊，我是服气的。那人女人很能忍的，是这些读书人家的姑娘能忍，换作是我的姑娘，我才不舍得让她受这样的委屈呢。哎呀，你让元慎呐，别太冷落正妻。元慎呐，是天子的近臣，比咱们更擅长揣测圣心。至于他为什么冷落皇后的指婚人，这里面一定有他的道理，你别管。我不是瞧着程氏可怜吗？花容月貌的，就这么独守空房。我瞅着程氏倒不苦，我看他那精神呐，挺好的。就算是不能恩爱，那每个月他也该去农华院点个卯，这样下人们就不敢欺辱程氏了。等我见着元慎，我跟他说一说。哎，但你不要大张旗鼓，娘要捧穆姑娘，你可不要唱反调，要不他可真点你。我听不懂。父亲怎么来了？是有话交代你，就算是你有顾虑，也不该一直冷落正妻，他会遭人闲话的。结婚当晚，我便与程氏把话说清了，他难道听不懂吗？不要生他的气，他性子挺好的，对你毫无怨言。哦，不是他告状啊，是你娘担心。父亲平日无欲无求，但很少有人入得了他的眼，连他都夸赞程昭，倒是难得。这天儿说冷就冷，国公爷白天来过，得知您带着5少爷去了程家，就又走了。他说什么了吗？
没有。那就不用管了。相国今日跟您说什么了？祖父让我安心住下，又告诉了我一些周氏内幕。国公爷可能会肩挑两方。太夫人向皇上提醒过，宫里有祖父的人，她得到了消息。也合理。太夫人不想过继旁支的孩子，如果长嫂也是国公爷的妻，那绝产就会顺利留在长房。如此，那您的处境就更难了。现在当务之急就是拿到国公夫人的诰命，不然我真的要被太夫人给架空了。最好、最快捷的方式就是先赶紧与国公爷做真夫妻有子嗣。诰命需要太夫人或者是国公爷向皇上求旨。太夫人那边，上次您借着玉团糕的事威胁她，她心里更记恨于你。国公爷刚纳了如夫人，两个人蜜里调油，现在冒冒失失的对她出手，很不稳妥，只能等如夫人先有了身孕。老奴听说，太夫人给如夫人赏赐2个美貌的婢女，如果她真的怀孕，这2个婢女就会做通房丫鬟。国公爷不可能离得开丽景院。你连这个都打听到了？问了绛云院的婆子，您笼络了2夫人，她愿意提点咱们。我这个婆母啊，心地良善，对人也不设防。我倒是真心喜欢她，也不是利用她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当时什么东西在动，我以为有人偷窥，刚一伸手它就咬了我，是慢风蛇，快拿刀来，恐怕要砍下这只手才能保命。慢着，军中密探传信会用到慢风蛇，这蛇定是周元慎养的，他肯定有解药。用绳子绑紧秋白手腕，刺破手指，放出毒血。我出去一趟，不可看守，务必等我。国公爷，国公爷，你是何人？我是国公夫人，我要见国公爷。国公爷不在。国公爷，我的丫鬟被慢风蛇咬伤了，需要解药。国公爷不是大夫，你的人受伤自己去请医，深更半夜来敲门，毫无教养，勤劳楚馆的妓人都不如你这手法，简直不要脸！哼！找我呢？小心！国公爷，我的丫鬟，给你药，谢谢。半个时辰之内不会死。慢风蛇毒性没那么强。秋白昏睡了一夜，总算醒了，说很饿。应是余毒未清，得休养几日。我去找母亲，叫她帮衬请医。您一夜未睡，要不要去休息一下？老奴去请。我无碍。你丫鬟中了蛇毒了？这是他舅舅送给他的，军中传信用的。谁知道他不拔毒牙？还希望母亲能请个大夫替他看看。哦，是，老奴这就去交代人请医。你昨夜就为了这事儿去了丽景院？是。我听下人说了，如夫人骂得可难听了，还有那些碎嘴婆子，还到处去宣扬。母亲，这事儿本来就是拦不住的。你也是的，不知道派个丫鬟去找人。这下好了，我们婆媳俩都成了笑话了，你还连累了我。哼，是儿媳考虑不周，给母亲惹麻烦了。你看看，他们就这么欺负人。哎呦，气死我！我沉不住气，还指望着你能有点涵养，没想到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母亲，别恼了，这可是个好机会。您一定要帮儿媳把这件事传得更远更广。你是信疯了？等这件事传得不可收拾了，我就去跟皇后娘娘哭诉。到时候，国公爷为了避免宠妾灭妻，他和太夫人就都会妥协。那个时候，他们就该给我请诰命了。淑夫人，
这几日府里都在说少夫人没本事笼络国公爷，大半夜的跑到您这来抢人，被您骂出去，好没脸。在国公府，她毫无还手之力，别以为赐婚就可以作威作福。我是她惹不起的人。那是皇上和太夫人看重你，他哪里比得了？正气又如何？还不是连诰命都没有，名不正言不顺。让人把话继续传出去，看他以后怎么做人。听说了吗？国公爷一直宿在如夫人院里，没碰过少夫人。少夫人急了，大半夜去闹，没想到被骂得狗血淋头呢。哎呀，如夫人胆子可真大，到底是气啊，竟敢指着正气的鼻子骂。太夫人那里她最受宠，有这个底气。走啊！怎么回事？上一回少夫人找您取药的事，被嘴碎的下人并用家父给传出去了。属下听宫里的线人说，皇上和皇后娘娘也知晓了此事。宫里都知道了，看来是有人在背后推波助澜。需不需要知会府里管事，不准人再议论此事？木姜再蠢，也不敢把这事捅进宫里。程昭，是你的手笔吗？不必理会，随他们去说吧。这个木姜，恐怕斗不过我那位国公夫人。相爷回复：有言官在朝堂斥责国公爷宠妾灭妻，相爷解围说是误会，又问了国公爷何时给您请诰命。国公爷不同意也得同意。是，国公爷当场就向皇上求了您的封赏，皇上已经命礼部拟论圣旨。看来这圣旨很快就要到来了。国公爷若是过问了二夫人，就该知道此事是您在推波助澜，会不会与你离心？我与他本就比普通人还陌生，他人不来，国公夫人名分再不给我，当我好欺负是吧？是。哦，对了，水凉了，快去帮我换一碗。你走都没长眼啊，竟敢冲撞我们如夫人！少夫人怎么连下人都管不住，冒冒失失的？这次是冲撞了我，下回要是冲撞太夫人，吃不了兜着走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哪只手打的，就给我废了哪只手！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动手！是。如夫人，奴婢的手断了。程昭，你敢动我的人，待我告诉祖母，扒了你的皮！你尽管去。圣旨到，众人去前厅接旨。来了。不用想都知道，这圣旨定是皇上给太夫人的。皇上对太夫人的敬重和信任无人能比，就连当初捡了我，都是交给太夫人抚养的。太夫人脸上有光，那是整个国公府的脸面，与你何干？程昭，你是真傻还是装傻？我是由太夫人亲自抚养长大的，在她老人家眼里，我比亲孙女还要亲。你一个外人，还想从我的碗里抢食，不自量力！可是我觉得这道圣旨不是给太夫人的，更与你毫无干系。我知你嫉妒，你且等着看。太夫人若得了赏赐，定会分给我，说不定连这圣旨都是给我的。毕竟皇上宠爱我，得知我成亲，极有可能给我赏赐。好啊，那我拭目以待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朕闻立国以家为本，治道由内而彰。自尔陈国公夫人成事，温公贤孝，捋顺含章，兹特封尔为陈国公夫人，受超品诰命，唯望尔永保贤德，和睦家事，更修己身，以成天恩。钦此。不可能，皇上怎么会突然封他为诰命？国公夫人，接旨吧。臣父谢主隆恩。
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要持重沉稳，遇事三思。现在好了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祖母，我不曾造谣，他的确3更半夜去敲门。你还不知足？你教教我，这次我吃了大亏，替他做了嫁衣。她是国公夫人，她半夜登门，你至少得受宠若惊，问明缘故。哪怕她真是抢人，你也得给她3分面子。这不是敬重她，而是看着国公爷。那不憋屈死了？你耍个小脾气，差点给国公爷惹祸。必须用一个国公夫人的诰命，才能压得住他宠妾虐妻的罪名。好了好了，一个诰命夫人的虚名不值什么，咱们这样的人家最不缺的就是诰命。你赶紧生一个儿子才是正经事。是，子嗣哪有那么容易？国公爷，圣旨已经下了，少夫人如今已是诰命加身了。原本皇上和皇后娘娘都已经听说了少夫人被穆姨娘折辱的事，册封诰命已是板上钉钉，您又何必让言官弹劾您宠妾灭妻啊？被骂几句，又不少块肉。您是为了让少夫人更快得到诰命吗？可这么一来，日后还能和离吗？谁说我是为了他？我自有我的筹划。是。母亲很开心？开心啊！我当然开心了。你看到今天大夫人那个脸色了没？那比中毒还难看。你呀，可真是有本事，遇到任何事情啊，都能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这还不得多亏了母亲暗中出手相助吗？呀，你这么一说，那我也有功劳的嘛。当然了。哎呀，2日之后，太夫人还要为你设宴庆贺，到时候包括穆姜在内的所有人都得认你这个国公夫人。国公夫人不愧是大家闺秀，举止大方。是啊，国公爷娶到如此美人，真是好福气。2位婶婶谬赞了。少夫人，恭贺你了。多谢妹妹，妹妹礼数周全，都是祖母教养的好。她就像只猫，野性难驯。往后你们要和睦相处，不可再有争执。是。母亲，你这花开得不错。你敢打我？跪下！你还敢逞凶？闹什么？闹什么？娘，三哥，我被人欺辱了。见过国公爷。他才得了诰命，就敢作威作福，敢在太夫人跟前行凶，颠倒黑白，你还有规矩吗？分明是你暗算程氏，还伤了我。你看看，你娘被你的如夫人给伤了。阿江有些无礼，都怪我平日纵容，我自省。我可敢！
说什么自省，分明就施压。这么多年，永远是这个把戏。让祖母自省，那便是孙儿的不是了。孙儿罪该万死。此事因穆姨娘而起，那便罚她在庭院跪1个时辰，向祖母赔罪。看来周元慎对太夫人也积怨颇深，说不定我跟他能谋求合作。阿江，我跪下吧。天色不早了，祖母好生歇息吧。孙儿告退。儿媳告退。清堂，你可听到国公爷喊穆姜叫穆姨娘？是，儿媳听到了。他竟这般刻薄，当着太夫人的面竟这般叫他。看来是穆姜他们落了下风，也许是穆姜和太夫人亲敌了，没把程氏放在眼里，所以才暂时落了下风。二房有好戏看了。好，等他们斗得你死我活，再提你和国公爷的事。你是清门淑女，可能一时半会儿接受不了肩挑，可你想想程氏，他凭借着不要脸就得到了诰命，有时候为了前途也该放下一些架子。你顶撞了你祖母。无妨，祖母很公正，我只是实话实说。还不是瞧不起你媳妇儿？啊，今夜你歇哪儿？农华院。他今晚要去昭昭院里，是说笑的，还是认真的？叫他们2个先下去吧。原本我告诉过你，叫你安心住下，等待局势明朗。程氏无在家之女，你说要助我和离再嫁，着实如五雷轰顶。如此，你便是认命了。我才不到20岁，就有了超品诰命，这可是极好的命，妾身求之不得。更何况，我们是夫妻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我绝对不会拖你的后腿。他就这么不想离开我？也罢。恭喜少夫人。少夫人不高兴？她往后应该不会常来农华院吧？疼吧？你害怕了？上次告诉过你的，头一次是会疼一些的，以后就不会了。畜生配种，就是那个姿势。周元慎，
欺人太甚！国公爷还没走啊？后日是福康公主寿辰，你随我去贺寿。我知道了，妾身与福康长公主相熟，她的长子时常到程家请教学问。祖母还在的时候，正旦春宴，长公主也会亲自登门。如此甚好。国公爷不去忙公务吗？这是药膏，看来他也知道自己昨夜有多过分。今日福康长公主寿辰，戴黄金首饰，长公主最喜欢黄金，是不是太老气？把我出阁时候大姐姐送的那套黄金头面拿出来，她出自万大家之手。长公主也很喜欢万大家，长公主应该也有很多这样的首饰，万一撞了公主的，是否会惹她不快？没事的，长公主待我亲厚，就算是撞了，也不影响我们之间的关系。但这是我第一次赴宴，若不出头，就会永远被压着。您说的是，我这就去拿。听说国公爷连着多日跟三少夫人同房，摆明了要捧她，还帮她收拾了如夫人。往后见了少夫人啊，要恭敬些，不可怠慢。管事婆子这次送来的银炭品质极好，没有半点次品。所以我想明白了，人不能既要又要。我既然要了权势，就得忍得了委屈。国公爷，祖母，这装扮还真隆重啊！大伯母觉得好看吗？你年轻，戴什么都是好看的。多谢大伯母夸奖。祖母，我们出发吧。你慢些。大伯母故意内涵他，他却装听不懂，反让大伯母吃瘪。丞相国的孙女果然是个小狐狸。见过长公主。见过长公主。周老夫人，您来了，让我这宴席蓬荜生辉了。长公主客气了。周老夫人，您年事已高，这外头风大，我让嬷嬷带您去避风亭喝杯热茶。还是长公主想得周到，那老身就先去亭子里坐坐，静候开席。你们可要把长公主陪好了。是。老夫人这边请。最近程昭在府里出尽风头，今日我定要他颜面扫地。你在笑什么？我笑有人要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了。哼，你自己小心，我先去南壁那里。长公主这步摇，瞧着与我家国公夫人的头饰出自一人之手，这种金饰啊，还是长公主戴着，更为端庄大气。我从未见过比长公主更适合戴这种头面的人了。国公夫人这步摇也是出自万大家之手，难怪看着如此眼熟。是，
周家大夫人是暗示国公夫人不懂事，抢长公主风头啊！我看呀，这位国公夫人要倒霉喽。托了公主的福，若不是公主喜欢，万大家哪能打造出这么漂亮的首饰？我们便不能沾光了。万大家时常跟人说，要不是公主赏识，明珠蒙尘，他和妻女都是要饿死的。你这小嘴儿，曾是抹了蜜了？这可是真的。谁人不知万大家当初被同行恶意打压，险些被废了手，还是公主经过路见不平救了他，才会有如今艳绝天下的手艺啊！是啊，长公主菩萨心肠，乃我朝大幸。正是，难怪万大家始终铭记恩情，感恩戴德呢。长公主哪里会在乎什么首饰？这种知遇之恩，提携了一位天下闻名的金匠，才是她的荣耀。国公夫人上前来吧。你头上这步摇，先摘了吧。你们先聊着，你跟我来。是。我就知道，程昭再怎么说破嘴皮，公主也不可能放过他，直接让他当众取了首饰。待会儿宴席上，他定会被众人耻笑。过来，坐下。果然好看了些。你之前那个虽然好看，但样式老了些，这个样式新颖，更配你。公主，我怎能夺人所爱呢？你呀，就别跟本宫客气了。本宫跟陈家这么多年的交情，你也是本宫看着长大的。本宫送你点东西，可别推辞了。好，那就多谢公主。公主赐不可辞，将来我是要留给我闺女做嫁妆的。你这小嘴儿，怪会哄人开心。新媳妇不好做吧？你那大伯母一上来就开始挑拨，生怕本宫听不懂似的。新媳妇是外人嘛，外人变成家人总是欠些火候，我不着急的。你如此通透，本宫就放心了。程昭呢？怎么只有你在，不见他的人影啊？娘，程昭他惹祸了。怎么回事？还不是他太过张扬，今日非要带那万大家做的金步摇，碰巧长公主今日也带了万大家做的步摇，这不一瞧见程昭也带了，自然是不高兴了。长公主她表现出不高兴了吗？那是自然，长公主今日特意把他叫了去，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他把金饰拿下，最后还特意把他叫了去，私下定是训斥了他一番。程昭啊，这回是冲撞长公主了。没想到她作为心腹头一次出门就惹了麻烦。是啊，有些人刚刚做了诰命夫人就不可一世了。娘，这回你可得好好说说他。他应该不会有事吧？长公主到。他头上的步摇换了。长公主怎么跟他这么亲近？昭昭，你就坐那儿。是。这不是长公主的步摇吗？怎么到了程昭的头上？殿下怎么把步摇给了他？他小孩子哪里承得住？步摇只是件首饰，本宫觉得配年轻人更美丽。更何况昭昭这孩子，本宫非常喜欢，送她件礼物也是本宫的心意。长公主的眼光就是独特，这步摇比国公夫人先前那个更配她呢。
是啊，国公夫人落落大方，跟长公主投缘，不像有些人只知道挑拨离间。长公主怎么会送你步摇？大伯母想借此挑拨我跟公主的关系，被公主识破了。公主跟程家交好，想给我抬面子，所以就把步摇送给我了。你想看吗？这，你可以玩个镜。怎么玩啊？你会吗？我看母亲平日里随手一玩，我还以为女人有手就会。哪有那么简单？我不能见人了。我要是这样散着头发走回农华院，那就跟没穿衣服差不多。国公爷到府上了。这要是被人看到我跟周元慎从马车上下来，披头散发，还不知传出什么闲话。你别动。夫人今日累了，我们走后门，发马车直接进去。是。直接送你回农华院。他竟然还有体贴的一面，倒是难得。什么？宋氏欺负我就罢了，还欺负晚辈，简直是拙劣！这些个读书人。我不是骂所有的读书人，是宋氏品行下作，目光短浅。你一个侄媳妇儿，能耽误他什么事儿？他可是好好住承明堂的。母亲别恼，儿媳又没说。再说了，此事是瞒不住的。再过几日，消息都传出去了，丢脸的可是大伯母啊！那是他活该。来，晚宴上没吃饱的，你多吃一些，不会有人笑你。今日太冷了，确实没顾上吃上几口，多谢母亲体谅。莽夫换了副将，之前那个黑长脸的换成了黑圆脸的。之前那个吴副将7、8岁就跟他身边了，不应该换的，应该是有什么事把他派遣出去了。哦，是送出去历练了一下。一个人的左膀右臂，岂能随意派出去？恐怕上一次周元慎当众训斥了木姜，惹得太夫人不快。吴副将不走就会死，周元慎只得壮士断腕。夫人，太夫人那里派人过来，说是请您和少夫人用完膳，去她那里一趟。二婶、弟妹，你们稍坐，祖母快好了。你去忙吧，我们自坐。瞧他那说话的语气，像他自己是主人，我们二房是外人似的。该不会把咱们叫来，看他们一家人亲亲热热吧？那母亲，我们也亲热亲热一下。哎呀，母亲别介意，外人特意让我们看到，就是为了让您生气呢。只要我们不在意，我们就赢了。我听你的，沉住气。哎呀，坐。喝茶。太夫人到。坐下吧。叫你们过来，不怪我老婆子多事吧？本来就该每天晨昏定省的，只是母亲说祖母要礼佛，就不好打扰您老人家。我跟母亲呀，满心孝顺，只怕您不知道。现在您叫我过来，这下总算能尽孝了，止一下欢喜了。儿媳妇好会拍马屁呀！换作是我，就算背下来也说不出口。这程氏果然是巧子，怪不得长公主喜欢你，一见你就赠你贵重的首饰。这屋檐下的黄莺才是巧子，怎么不见长公主赏她呀？长公主啊，是看在祖母的面子上抬举孙媳呢。你这孩子还真有些见识。所以说呀，选媳妇就要选大户人家出身的，眼界不用教。又编损我，算了，反正你夸了我儿媳。今日叫你们过来，是有件事要说。程氏是朝廷诰命的国公夫人，我和宋氏年龄都大了，将来是要程氏操持钟馗的。
先交一些事情让他管管，慢慢熟悉起来，再把家交给他当。恭喜弟妹。孙熙高兴坏了，反应有些慢。你一个小孩子没城府，不着急，慢慢练。我一个老婆子一时半会还死不了，有时间教你，你就管大厨房吧。大厨房是油水最多的地方，也是我安置亲信的地方。母亲这是什么意思？多谢祖母厚爱，孙媳受宠若惊。大伯母，侄媳定会协助您操持好这个家的。日后若是有什么不周到的地方，还请大家宽容一二，侄媳感激不尽。行，你以后有什么不会的，尽管来问我。你比你大嫂命好，她嫁进来都5年了，至今还没有摸清楚池家的门道。她娘家可是庐江的横氏，父亲任翰林院的掌院。她呀，书读的比谁都多，可是有的时候人讲的不就是个命吗？你说是吧，二夫人？你不行，我要忍住，不能给昭昭拖后腿。从明日起，你也去承明堂办差吧。明早你们就把差事交接一番。是。真叫你管大厨房呀？嗯，这是把肥肉送到嘴边呢，肯定有什么陷阱。等我接手了大厨房，弄清了其中的缘故，再仔细和母亲说。那你可要告诉我，我可好奇死了。好。今天你看大伯母的脸色了没？嫁过来20几年，太夫人一直捧着，我头一次看她吃瘪。其实我害怕您被嘲笑中了她的计，没想到您竟然忍住了。我想了的，我当时就想着要不要帮你骂回去，但是我后来又想了想，我是怕帮你帮倒忙，所以才没吱声。不会帮倒忙的，帮忙就是帮忙，只是有些人没本事，才会怪帮忙的人添乱。母亲，您维护我的心意，我都明白的。总之啊，自己多注意点。宅内诸事，我属实心有余力不足。母亲已经帮我量多了，新婚时要是母亲没有给我这个镯子，我也无法施展拳脚。母亲不要妄自菲薄，日后还要多仰仗您呢。哎呦，怪不得太夫人都夸你，你这张嘴可真厉害。让大夫人失去厨房，还只是个开始。国公爷，您找我。坐吧。我听闻祖母叫你管大厨房。是，祖母是这么吩咐的。我打算明日便去接差事。大厨房最近是有些乱，还请国公爷明示。我正一头雾水呢，打算明日去了再慢慢摸索。要是有您的指引，倒是可以少走很多弯路。下一盘。好。太夫人的管事告老还乡了，她想安排新的亲信去大厨房，却无从下手。那里被大伯母给控制了。没错，所以她派你去管，这样大祖母的矛盾便会指向你。太夫人坐收渔利。大伯母当家这么多年，确实是没什么实权，一切还是祖母做主。你明白就好。那你希望我怎么做？我希望你独善其身，不要成为别人的刀，更不要被别人当作靶子。他莫不是暗示我，以后国公府的管家权跟我无关，让我不要掺和，那就恕难遵命。国公爷，如夫人来了。他会带木江进来吗？三哥，
我给你准备了点心，趁热吃。多谢，收到了，回去吧。啊，三哥，我想多陪陪你。你若要处理公务，我给你研墨吧。书房重地，不是你该进来的地方。我听说程昭在里面。他与你不一样。三哥，我们才是青梅竹马。哦。如夫人，请回吧。继续。还有件事我要跟你说。你吩咐就好。以后你每日中午可以歇在这里。你上午要办差，下午亦然。成明堂离你住处太远了，每日回农华院太过奔波。你要是不愿意，也可随你愿。我这样不会打扰你吗？既然我提了，便不是客套话。多谢。原来他特意叫我过来，是为了给我一处休息的地方。国公夫人午歇时来回奔波，下人们瞧见了少不得嘲笑，我便会没了威望，难以服众。这个男人也不是全然无用。国公爷有心了，他能为您考虑到这些，真不容易。也许不是为了我，是为了他自己。怎么说？周家的内宅院，国公爷更像是一个新主，而太夫人才是真正把持权力的太后。他们俩一直在斗。国公爷想拉拢您？不算拉拢，他肯定看得出来我对他有用。您太悲观了，夫妻之间不该只谈利用。不是悲观，而是认清现实。都说至亲之书是夫妻，更何况他在利用我，我又何尝不是在利用他？这是大厨房的账簿和对牌，这是大厨房库房的钥匙，你都收下吧。日后我有什么不周到之处，还请大伯母明示。有则改之，无则加勉。不敢，你是太夫人亲自指派过来的，哪里会有什么不妥之处啊？难不成你是说太夫人用人不妥吗？祖母自然是10000个妥帖，只是在大伯母面前，我有些怯，怕乱而生错。你好好办事，油嘴滑舌的话不用在我跟前讲。大夫人可不会给国公夫人面子，她倒是耐得住性子，涵养功夫了得。程家的姑娘岂有善茬？皇后让她嫁进我国公府，也不知安的什么心。不过她年纪轻轻的，掀不起什么风浪。是。程氏每日中午在哪里用膳？听说在晨晖院午休。是吗？看样子国公爷对他很满意，寻常人可进不到那里。权势之路白骨累累，祖上造的孽还不够吗？你为什么还要去做这些事？你看看那些被查抄的人家，哪一户不是活生生的人呐？阿慎，你已经得到了很多，该收手了。我不做，有的是人去做。君要臣死天经地义，不算造孽。可是我不希望你走这条路。你答应你祖母肩挑2房，跟长房媳妇儿生个孩子，把爵位还给他们。阿慎，
我们不要这些。当年你祖父给我的家产，足够你们2个丰衣足食，活一辈子的了。受制于人，我尚且能忍，让我去配宠。我国公爷，夫人醒了吗？长明堂的姐姐来找她。程昭也在这儿。那我先走了。你醒了？对，刚醒，我立马起来。你睡过头了？不是，大伯母说午休的时间增加1个时辰，她身体不舒服，叫我们等她传话。那你去吧，今晚我去农华院院晚膳。好。他定是知道我听到了，要警告我。国公爷，在绣什么？1个荷包，快绣好了。那你先绣，我去看会儿书。时辰不早了，先去休息吧。国公爷，你干什么？夫妻之间还能做什么？可是这里是外界，随时会有人进来。放松，你也想要一个孩子，不是吗？他怎能这样对我？我是他明媒正娶的妻子，不是他可以亵玩的姘头。我看你手肘和膝盖都破了皮，涂点药，不然明天会很疼。不用，我帮你上药。那个，我先去趟书房，处理些事情。国公爷怎么走了？不是说好留宿的吗？别跟我提他。吵架啦？夫妻之间床头吵架床尾和，没有隔夜的仇。李妈妈，你说我们都同房那么多次了，怎么还没怀上？是不是他不行啊？国公爷还没走远，这可不能乱说。孩子就非得跟男人生吗？从天上掉下来不行吗？天下哪有这样的怪事啊？要是我能得到国公府，还不用伺候男人，那该多好。昨晚叫你去喝酒，怎么不来啊？不想去。难道是新婚燕尔要陪夫人啊？你还好意思说？我怎么了？还不是你乱出主意。我以后再也不听你的了。大婚有些日子，你的国公夫人有没有喜讯啊？没有。那你的那个如夫人呢？哎，她可是皇上亲自捡回来的，要是她能先有了身孕，那不对你有更好的好处吗？这种好处我不需要。唉，看来你是要让你的嫡妻给你生长子了。我倒是有一个妙方。
从前啊，我父亲麾下有一个将军，他和妻子成亲7年都没有成子。后来啊，他遇到了一个赤脚郎中，告诉他们说要回归本源。你有没有见过牛马配种的样子？人的本质啊，都是违反天性的，所以啊，难得子嗣喽。你在胡说八道吧？我可是你小舅舅啊，我怎么可能诓骗你呢？后来不出半年，那个将军的夫人就有了子嗣，往后啊，一连生了4个，这事儿啊，在驻地都传开了。就是听了他的鬼话，每次通风过后，郑州都生我的气。我还有事，别来烦我。水还没喝呢，赶紧滚！下雪了，国公爷已经1个月没回府了。听说如夫人这小半个月里也没在府里，你说他们会不会……别跟我提他，他们在一起正好，少来烦我。这话不像是您说的，倒像是二夫人说的。你们婆媳在一起久了，耳濡目染了。为何跟国公爷致歉？因为我觉得他不尊重我。会不会有什么误会？男人有时情到浓时收不住。什么感情？不过是名义上的夫妻罢了，各取所需而已。各取所需。国公爷，您想见少夫人，为何不直接找她？谁说我想见她？路过而已。又不在府上住，却路过这里3回了，口是心非。大伯母，今日叫你来是为了雪灾一事。大雪连下了3日，有不少人因此而受灾。往年这个时候，国公府都是要搭建粥棚，为百姓施粥的。这可是行善积德的好事啊。今年这件事情就交由你来办，这可是件大事，切莫出错，否则太夫人跟前，你我都没法交代。放心，我必定处处周全。这种扬善名的机会，他怎么会让给我？恐怕会有陷阱。李妈妈，你派人去一趟程家，告诉我母亲，在施粥那一日，那位刘妈妈先是来了趟厨房，神色紧张，东张西望，而后又直奔大夫人的成明堂去了。过了好一会儿才出来。饭后就要施粥了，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啊？他们应该不敢下毒吧？这要是毒死了人，会吃官司的。不敢下毒，却有别的手段作妖。有味道。什么味道？奴婢没有闻到。这样，你替我出去传话，就说今日是国公府太夫人亲自祭梅花娘娘，做善事。是。祖母，你怎么来了？坐吧。祖母，前几日下了大雪，百姓受了灾，所以大伯母叫我出去施善粥。
哦，你出身吴郡望族，这点小事能办好的，你大伯母识人，有眼光。祖母信任我，我是绝对不可能出岔子的。只是今天早上起来翻了翻黄历，发现是梅花娘娘过寿呢。是吗？是啊，从今时起，梅花娘娘下凡，直到立春才归。我想着这样隆重的日子，祖母，您礼佛，也许更愿意自己亲手做一些善事呢。啊，我不是要祖母出去施善粥，天这样冷，您怎么受得住呢？您只要去大厨房搅搅大锅粥就行了。我已经派人出去传话了，说今天是国公府的太夫人亲自祭梅花娘娘做善事呢。唉，我们周氏低调惯了，往后不可传这样的话，兴师动众。哎，谨遵太夫人教诲。太夫人，外面传说您今日祭梅花娘娘，荣王府的太妃特地送了一些香烛薄礼。啊，咱们与荣王府邻近而居这么多年，有什么事太妃总是第一个捧场。连太妃娘娘都惊动了，祖母休想推脱。去给太妃送一份回礼吧。是。走吧，去厨房瞧瞧。好些年没有熬过粥了。是。太夫人，您怎么亲自来了？祖母心善，特地过来瞧瞧，毕竟是给百姓的吃食，不能马虎。祖母，瞧这锅粥熬的正是火候，闻着真香。祖母，我给您盛一碗尝尝。来，给您。太夫人，不能吃！再有一会儿就该施粥了，一旦施发下去，尝了的人就会发现有问题，到时候再想更换也来不及了。母亲，这样会不会太铤而走险了？如果这个粥被百姓吃出什么问题，或者及时撤粥没有按照约定施粥，都会让国公府背负骂名的。那些个穷人骂上两句，动摇不了国公府的根基，但是失了面子，太夫人一定会找人发作。只要赶走了程昭，明日我再重新施粥，名声不就挽回了？可是，行了，都像你这样瞻前顾后，如何掌管这偌大的国公府？你还年轻，缺少经验，往后跟着我好好学吧。是。大夫人不好了！何事匆匆忙忙连滚带爬的？太夫人进了厨房，还要喝粥。什么？怎么会惊动了太夫人？那她尝了吗？临到嘴边的时候被刘妈妈叫停了，可这么一来，事情就全都败露了。糟了，快！母亲，祖母，拖下去，打30板子，撵出国公府去。太夫人，饶命啊！都是奴婢胆大包天，请太夫人再给奴婢一次机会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太夫人饶命啊！太夫人，做善事的你，哪怕你用陈米，尚有情可原。你竟然用发了霉的烂米，万一吃死了人，整个国公府都要问罪。轻则国公爷罚俸坐牢，重则褫绝抄家。你这要害死整个国公府啊！幸而国公夫人机敏，识破了你的鬼把戏，你还有脸求情？拖下去吧！太夫人，饶
太夫人！太夫人讲清楚了这件事的危害，免得下人以为她刻薄无情。同时，她又把我推了出来，这样大夫人只会记恨我。好手段！祖母，施粥的时辰已经到了吧？我方才看外头已经有不少百姓在排队了。若是要重新熬粥，定要耽搁许久，能来得及吗？百姓们等得久了，肯定会有不少的抱怨。可现在又有什么办法呢？是呀，此等大事提前就该检查仔细，至少可以避免现在手忙脚乱。国公夫人第一次负责这样的事，难免有些疏忽。我们让管事的出去解释一下，让百姓们再等等。也只能这样了。来人，叫管事。祖母，不用劳烦管事了，粥我已经准备好了。不可能，你哪来的粥？这厨房根本没有其他粥了。国公夫人，莫不是你怕祖母怪罪你管事不力，故意这么说吧？还是说你想用这些发了霉的粥滥竽充数？发了霉的粥一旦施发下去，祸害无穷。方才祖母已经说清要害了，谁会蠢到再拿他们去施粥？淑夫人，你这话招笑了。你想趁机踩我一脚，没门儿！国公夫人的粥从何而来？刚才刘妈妈阻止您喝粥的时候，孙熙就意识到这粥有问题，故而第一时间吩咐婢女去想办法。先前我听说我娘家这2日也打算施粥，我便让婢女前去借了几桶米粥过来应急，这样不至于耽误约定的时间，再重新熬煮新的也来得及。你想得很周到。这也多亏了我娘家离得近。可是这么一来，会不会让亲家看了笑话，传出去落人画饼啊？那大伯母有更好的办法？大伯母放心，我是国公府的儿媳，国公府下人的阿杂事，我自是不会透露半个字。我只告诉母亲，是我办事不力，用错了陈米，母亲爱女心切，替我遮掩还来不及，怎会宣扬出去？这件事的内情，除了今日在场的人，旁人是不会知晓的。国公夫人做得很好，替咱们免了一桩大祸。我要重赏你，回头从我的库房支出50两金叶子，留着过年赏人吧。多谢祖母。新的粥也重新熬上吧，莫要再出差池。您放心，像我们这样的人家，若不是有心使坏，是不会留霉米在库房的。就连库房的老鼠，那也是喂得饱饱的。说起来，这么多霉米怎么会进入府里啊？孙熙觉得门房也疏于管理，许是大伯母事务繁多，难以兼顾，不如把门房也一并给孙喜管了。孙熙年轻，精力旺盛，府里的货品进出必定盯得仔仔细细。宋氏，儿媳在，听到国公夫人的话了吗？既然你精力不济，管不过来，那门房就交给国公夫人来管吧。是，儿媳领命。气死我了！宋氏是头昏了吗？为了陷害晚辈，竟用这么下作的手段。倘若百姓吃出个好歹，那我们整个国公府都要跟着受牵连的呀！婆母消消气，好在有惊无险。今日施发了几10桶粥，百姓感恩戴德，连带着国公爷的名声也好了不少。得亏你机警，要换作是我得被他们坑惨了。不过是心理较量罢了。其实经过了熬煮，毒米的毒性有限，但刘妈妈心里有鬼，担心祖母吃了大祸临头，所以这才暴露了。可惜了，宋氏这个罪魁祸首还好好的，我真想冲到陈明堂去，给他一顿痛骂。婆母，今日能让大伯母吃瘪，又拿到了门房的管辖权，是咱们占了上风。您如果去闹，此事的矛盾转到了您身上，可就得不偿失了。
可咽不下这口气。哪怕是在边陲，也不会因一次袭扰就大动干戈。战事起，要的是攻城略地，徐徐图之。行，那我听你的。好了，喝水。哟，你可算是回府了。这么些天没个人影，上哪儿去了？住在我自己的将军府了，公务繁忙，那里离宫门更近些。那你可错过热闹了。府里的事情我也略有耳闻，来的路上听说大伯母去给太夫人请安，被晾院子里了。真的？你没去闹事吧？切，你少瞧不起我。这件事儿闹了对我们二房没好处，我才不去呢。母亲竟也学了些城府。那是儿媳妇教得好，她呀可比你会教，你总是高深莫测的，我都听不懂。哦，您这个儿媳妇儿就那么好？那当然，谁都比不上她，遇到任何事都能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，厉害着呢。母亲，这是儿媳妇的小厨房炖的牛肉汤，清热又滋补，天冷了喝上一碗，一整日身体都暖暖的。老儿媳妇，你长进了。孝顺婆母是儿媳该做的，我也是自己当了婆婆，才懂得不少的道理。你能明白就好。咱们婆媳这么多年，我受了你多少抱怨。又趁这死出。那汤已送到，母亲慢用，儿媳就先告退了。看热闹还知道找个借口，老二媳妇果然大有长进。二房那位国公夫人手眼通天了不成？自从国公夫人进门啊，这二夫人确实沉稳了不少。程氏的见识比我想象的还要深，不知为何见到她，我就会想到朝阳郡主。是你多想了，朝阳郡主已死，陈年旧事早都埋进土里了，国公夫人和他没有牵扯。唉，但愿吧。国公爷身边的小厮南风让人来传话，说今晚在农华院用晚膳。我要去绛云院，让国公爷直接去绛云院用晚膳吧。您不想他来？陪公婆吃饭也是尽孝。秋白，你去跑一趟，就跟国公爷说，让他直接去绛云院用晚膳。是。怎么才回来？路上见鬼了！南凤不让奴婢进去，说国公爷在歇息。奴婢觉得一来一回耽误时间，就在墙角等。可谁知看到大少夫人从陈慧院出来，就她一个人。少夫人，大房一直有奸逃的心思，若是您将国公爷推了出去，让大夫人捡了漏，得不偿失。要不是为了夺得国公府，我真想一棍子把他打出去。老奴知道你委屈，可为了权势罢了。我待会儿见了他，会忍让3分的。准备好了吗？母亲，我枪法一般，您可要让着我。好说。国公爷，夫人和少夫人这是……嘘。
无啊，我方才就感觉发际要散了。哪里来的女鬼？哎，别瞎说。爹，好了，多谢母亲。你记这些无用的东西做什么？你还想帮他挽头发不成？要你管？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爹啊，什么时候把三哥过继去长房？你说什么？娘，祖母想把三哥过继去长房。该过继也该过继你才是啊！你还没及冠，国公爷都是大人了，哪有过继大人的道理？怎么回事？没事，是一些离谱的谣言，只有小孩子才会信。你们是不是有事儿瞒着我们婆媳俩？没有。给我过来！怎么回事？母亲说要元慎肩挑两房，这只是一个设计，没有最终决定。凭什么？什么好处都让他们占了？他们怎么这么贪心呢？元慎他还没答应呢。那你答应了？我？你要是敢答应，我就不跟你过。哎，你打死我，我也不敢呐。再者说了，元慎他都大了，他的事情我们也做不了主啊。其他的孩子也不行。哎，人家没有其他的孩子呀。那昭昭知道吗？哎，或许他们夫妻两个商量过此事，哎，但是也可能什么都没说。这个事儿我不好去打听啊。要是他知道了，那得多委屈啊！他们欺负我，转头欺负我儿媳妇儿。老伯，我还有公务在身，你们吃吧。国公爷，今晚歇在哪里啊？龙华院。我今天晚上身体不舒服，跟母亲耍枪有点酸累，无法服侍你。你跟莽夫吵架了？小孩子不要这破天气又下雨。少夫人是去了哪里啊？穿戴如此寒酸。谁在问我？你瞧不见我？这青天白日的，莫不是瞎了？我眼睛太高、太小、太矮的东西，自然是瞧不见。你羞辱我！你这是在羞辱太夫人，羞辱陛下！你是太夫人的什么人？又是陛下的什么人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只是国公爷的一个妾，想要我羞辱，你跪下求我。如夫人，闹什么闹？三哥，他推搡我，又羞辱我。你跪下求他了吗？你跪下求他了？如果你没有，你吃饱了撑的。再让我看到这种东西，你这只手就别要，可听见了？是他欺负我。走吧，回去。他身上有酒气，难道他刚才是去喝酒了？舒夫人，地上了。方才发生了事，知道该怎么向太夫人说吗？三少夫人欺辱你，婢子都听到了，国公爷还拉偏架。上次我爹的话，你听到了吗？书房那次吗？我听到了。
今日你的丫鬟为何在书房外偷窥？是我没有管好自己的人，对不起，下次不会了。以后如果你有什么想知道的，你可以直接找我。国公爷，我们都是晚辈，有很多事情是做不了主的，我能理解。或者说，你有什么想告诉我的吗？没有。爱说不说，不说拉倒。妾身困了，先歇下了。国公爷自便。我不会见调两房，更不会跟大嫂牵扯不清。国公夫人只会有一个。还困吗？你上次为何生我的气？能否告诉我？我和你一样，也想你能有一个孩子，可是我始终不懂你，有什么不满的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与其跟他冷战，倒不如把话说清楚，方便日后合作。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你说。你是希望我先有孕，还是木江先有孕？为什么这么说？你不像是一个会与妾室争宠的人。因为这关乎于你国公爷的选择。若是木江先诞下长子，那皇上还有太夫人应该都会对你满意吧？说你诞下长子呢？那我这个国公夫人在后宅就会地位稳固，内宅的权柄也会渐渐移交到我手里。可这个应该不是太夫人想看见的。我无意让你卷入是非，是你自己要趟浑水。我要做当家主母，而不是高门弃妇。只要你能助我地位稳固，我就能帮你扫清障碍。这听起来更像是盟友，不像夫妻。做夫妻也可以做盟友啊。你为什么非要留在这里？因为我不想受制于人。好，我答应你。那我们可以继续了吗？我不喜欢趴着，我觉得很屈辱。我也不想在不是床榻的地方，随时会有人进来，我会觉得很不安。我希望国公爷能换个方式对我，身心愉悦，才能子嗣顺利。原来之前行房的时候，他是不情愿的。我知道了。昨晚太放纵了。国公夫人这身段，无需叹气。国公爷公务繁忙，您先去忙吧。我先去晨晖院读书，有什么事情直接叫我。和好了？我们那不叫和好了，那是我跟他达成一致。怎么说呢？我已经确定了，他不想跟木江生孩子。木江是太夫人的人，恐怕连纳妾都非他所愿。只要他愿意配合我，我就能赶在木江之前诞下长子。这可不好说。相爷派人给您传信，说他在御书房听到皇上提起木江，说他的口鼻很像元后，所以他当年才捡了木江。祖父还说了什么？皇帝如今想法极其混乱，他同国公爷说，叫他与木江快些生个儿子，若孩子像元后，他就要封那孩子为太子。开什么玩笑？那朝臣非撕了周延伸不可，这种话他总不会信吧？皇上已经册封了七皇子为太子，七皇子虽是嫡子，但是并不受宠，皇上对他多有不满。如果木江真的有了孩子，你派人去程家一趟，给母亲说，让她为我求一座送子观音，放在房间里，日日烧香供奉。是。方才太夫人唤我去寿安院，说腊八是法宝节，
叫我们陪着他一起去静安寺烧香拜佛，听和尚念经，还要做晚课和晨课，得注意耶。没叫我啊？恒氏也不去，就叫我和宋氏陪他去。最不喜欢和他们待在一处了，想想就头疼。祖母也叫了我去。那你也去吧。太夫人会不会带木姜去？少夫人，太夫人他们一行从静安寺回来了。走吧，去接母亲。慢点。泼墨，天太冷了，快进去吧。是。母亲，我们走。走。程昭，我今晚在农华院用膳。好。母亲，发生何事了？我看你好像很不高兴。也没什么事儿，与我有关吧？有件事儿，我怕你恶心。莫不是昨夜在静安寺，如夫人和国公爷睡在一起了？你怎么？如夫人也是国公爷的女人，他们同住情理之中，我能理解。才怪，他才答应跟我合作，让我先诞下长子，转头就去跟木姜睡了，就这么管不住下半身吗？此事是元慎行事太过了，平日里他要怎样都可以，但佛门禁地，他却连一晚上都憋不住嘛。那厢房隔音又差，不知道被多少人听了去。秦楼楚馆的花魁都浪不过他。母亲，此事你与我说便好，千万别传出去。这还用我传吗？那些仆妇下人，他们不长嘴啊。我听我祖父说，陛下想让国公爷和木姜尽早诞下孩子，如果是个男孩，就册为太子。荒唐！这话元慎也信啊？皇帝肯定是信疯了。就算是国公爷不信，他也得装出个样子来，起码得向陛下表明他努力了，不是？元慎啊，根本就没有想过要周家的爵位。母亲，事到如今，我们哪里还下得了船？我们都被绑上了。怎么还不宽衣？我帮你。我不想。我又哪里惹到你了？别怪我没提醒你，再不抓紧，你未必能生下长子。你背信弃义，你还威胁我！我何时背信弃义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心里不清楚。你佛门禁地，国公爷都情难自禁了，看来平日里恐怕更加不知收敛。自己同我的约定，说先让我诞下长子，恐怕都是哄我的。昨夜香风不够，我同一屋子和尚睡的，我怎么情难自禁？你说什么？那昨夜在你房间里的是谁啊？母亲说他一直叫三哥。谁知道他喊谁呢？反正不是我。你说的是真的？这件事情我有必要骗你吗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昨晚在寺庙做完晚课，我回到厢房，
就闻到屋子里香味不太对，我这一时没找着根，也不方便大张旗鼓的追查，我就换了间小房睡。来，然后呢？然后我就不知情了。按照一开始的安排，木江是跟祖母睡一间房的。那昨天晚上在你房间里的人是谁啊？听说动静极大，很多人都听见了。我离得远，什么都没听到。难道是祖母的安排？他疯了吗？木江也知道他的安排？那你就要去问木江了。皇上说，只要你跟木江诞下皇子，就封为太子。太夫人该不会信以为真，才胆大妄为的吧？国公夫人的消息还真是灵通啊。木江要是真怀孕了，你怎么确定她孩子不是你的？我当然可以确定，我与她从来没有同房。你跟她从未同房过？怎么可能？你之前在丽景院住了那么多次。她丽景院院子又不是只有一间房。我还以为，怪不得祖母定是有所察觉，所以才要去动手，想逼你跟木江圆房。结果没想到你压根没住那个房子。那他不怕你说出去啊？这可是在混淆国公府的子嗣啊！因为他知道我什么都不会说。这又是为什么呀？该不会昨夜的人身份特殊？难道是皇上？祖母太贪心了，行事不稳，很容易被反噬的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很快木江怀孕的消息就会传出来。此事绝不可让旁人知道。我明白。不过，你为什么愿意跟我说？我们是盟友啊，理当彼此信任。何况，我还要与国公夫人抓紧子嗣。若是有国公夫人生气了，连床都不上，岂不可惜？我并非善妒不能容忍，我只希望国公爷忠心守诺。我知道。那现在可以继续了吗？祖母，坐吧，有大喜事要宣布。国公爷，恭喜你呀，要做父亲了。你的如夫人有了身孕。你确定有了身孕？请太医来看过了，已经1月有余。皇上也知晓了此事，派人送来了不少赏赐，特意嘱咐说要好生照料这个孩子。我知道了。恭喜国公爷。是啊，元慎，恭喜你了。恭喜国公爷。这孩子笑得这么勉强，肯定伤心坏了。母亲，你与其关心我，不如先关心你儿子吧，他可比我倒霉。既然有了身孕，那便好好养胎，不要到处乱跑。若孩子有了什么闪失，祖母可要伤心了。三哥放心，我一定会照顾好我们的孩子的。想说什么你就说。节哀。你还是别说话了。我还没叹气，你倒先叹上了。我是在想，为何木江一夜就中招？我们都那么多次了，还是不是不行啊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明日我带五弟回程家，国公爷可要同去。祖父一直想跟你聊聊。行，那便一同去。
国公爷、少夫人，前面不知发生什么事了，将路堵住了，咱们马车过不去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此处离城府已经不远了，要不我们步行过去，等路通了，再让南风把车赶过来吧。也好，走吧。我不是小孩子了，不用你抱，我也自己能走。你这个子还没马高，口气比你嫂子还大。谁要理你？慢点跑，我记得路。你这个奸商，居然就发了霉的药材卖给我，害得我娘喝了药之后吐血不止，当场就死了。我定要你偿命！这，再来闹事儿，我让人打断你的腿！发霉的药材。小心！快别看了，元气，元气！都说小孩子受到过度惊吓时就很容易发烧，这一次是他第一次看到当街杀人，可能是吓坏了，所以才会高烧不退。都是我不好，早知道我就不把他带回家了。怎么能怪你？平日里他发烧，只要捂一捂，出一身汗就好了。这一次反反复复烧了好几日，所以我才有点担心。元琪还好吗？母亲，我听说元琪烧了好几日还不见好，怎么病成这个样？你要好生照顾着。祖母，母亲，我知道你们都心急，只是这病来如山倒，病去如抽丝，大家都慢慢来。元琪这孩子多智近妖，但愿他能熬过这一劫。是啊，得快些好起来。想当初我儿元成不行的时候，就是这样频频发烧。你，母亲，五弟会好起来的。少夫人，你母亲托人传话说小孩子神魂不稳，夜里可以找一个身体强壮的人陪着，能镇住魂魄。另外，相国听闻五少爷发烧，特意命人拿了紫阳丸，说今晚再不退烧就给五少爷用。看来祖父是真心疼爱元琪。程家为了给程昭铺路，还真是不遗余力，连世间罕见的救命药都送了过来。紫阳丸，太夫人一定也有，可之前元成和公爹生病的时候，她从未拿出来过。什么是紫阳丸？听说是一种名贵的退烧药。大伯母管理国公府多年，竟连紫阳丸都没听说过吗？要是她知道太夫人有药，当初却不救她的丈夫和儿子，不知作何感想。祖母、大伯母、大嫂，坐吧。元琪怎么样了？国公爷陪着睡了一觉，发了些汗，现下已经退烧了。哦，那就好。哦，对了，母亲让我将紫阳丸还给祖父，再从库房里挑几样礼还回去，所以特意来跟祖母请示一声。这等小事，你们做决定就行。相国慷慨大义，还礼是应该的。不过就是一颗退烧药，用得着这么兴师动众的还回去吗？我还以为你程家家大业大，不在意这些呢。大伯母，紫阳丸可不是退烧药，那可是极为罕见的救命药。我祖父3朝为相，陛下才赏赐了2颗，如今用不上，自然是该归还的。你说什么？是救命药？程家有这样的药，太夫人是否也有？说她有，当初看着我丈夫和儿子濒死，为何见死不救？你不是跟我说紫阳丸是名贵的退烧药吗？怎么没告诉我那是可以救命的药？儿媳不太清楚。你说太夫人那里有没有这种药？皇上那么敬重她，关爱她，连丞相国都给了，不会不给她。这个儿媳也不太清楚，但我觉得祖母她没有这种药。对，应该是没有的，否则那是她的亲儿子、亲孙子，临死之际她怎么会不拿出来？要是程昭早点嫁进来就好了，这样元成出事的时候，我可以去向程家求药，大不了我不再针对他，只要能把药给我，救回我的儿子，怎么样都行。母亲，
生死不能复生，节哀。我的孩子没了，我这辈子都没办法节哀。夫人，夫人，谁在喊我？我是朝阳郡主，你害得我好惨啊！你害死了我，我找你索命来了！吓晕过去了。奴婢在寿安院的下人被惊动之前，从窗边飞身出去，一路飞檐走壁回来，不会有任何人看到。做得很好，快去梳洗一下，别被人发现了。想必很快太夫人出事的消息就要传过来了。是。少夫人，寿安院出事儿了，让你赶紧去寿安院。来了，我马上过去。母亲，来。这是怎么了？白天还好端端的，怎么到了夜里就发烧了？还在说胡话？这老奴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当时老奴在隔壁睡着了，门口是一个丫鬟守着，打了个盹儿，就忽然听见房间里头有叫声。当他进去的时候，老夫人已经晕倒了。大夫已经扎过针了。太夫人意识清醒了几分，嘴里不停地念叨：“别杀我。”大夫说，没准是梦魇了。谁知道是不是亏心事做多了？早知太夫人受惊发烧了，我就不把紫阳丸还给祖父了。祖母年事已高，也不知道经不经得起发烧。啊，紫阳丸！哎呀，你看这老奴。大夫跟我说了，这个是救命的药，只有在关键时刻才能用。但愿他用了此药能恢复健康。紫阳丸，他果然有紫阳丸，他为什么只给自己留，不给我儿子用？太夫人醒了！哎呦，阿弥陀佛，菩萨保佑！祖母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儿，好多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会突然晕倒？吓死我了！刚才做了个噩梦，年纪大了，身体不行了，让你们担心了。你刚刚怀孕，不能受刺激，回去歇着吧，啊。你们也都回去吧，我已无大碍。这药的效果竟这般好，你才刚刚服下就清醒了过来。当初元成高烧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把紫阳丸拿出来？母亲，您糊涂了，慎言。走开！元成是你的丈夫，他本可以不用死的。如果他当初发烧的时候，他把紫阳丸拿出来，元成一定可以退烧了。宋氏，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我胡说？我的儿子，他也是你的孙子，他也是周家的骨血啊！你既然有这保命的神药，宁可自己留着，也不肯分一颗给他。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不要说，竟然眼睁睁看着他去死！环氏，你婆婆得了疯癫，快把她带下去！滚开！元气发烧，程家作为亲家，都愿意拿一颗药出来给他保命，而你呢，这样无动于衷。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好，你不愿拿药出来救你的孙子，那你亲儿子呢？
他可是你的亲儿子，你竟然也可以这样眼睁睁地看着他去死！如果不是你，我有机会守寡。我从未见过这个世上有你如此这般心狠的母亲。住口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！宋氏这是失心疯了。既然疯了，就不能把他放出来咬人，把他给我关起来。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把他放出来！放开我！太夫人，你不得好死！不得好死！放开我！疯了，他疯了！宋氏今日真的疯了。平日里他对太夫人毕恭毕敬，连说话大声都不敢。今日他竟然敢这么顶撞他，还叫他去死！哎呦天，我都惊呆了。大伯父和他儿子的死，一直都是大伯母心中的一根刺。以前不知道有紫阳丸这种救命的药，就可以一直糊涂下去。现在突然发现有这种救命的药，太夫人却没有拿出来给他们用。对于大伯母而言，无异于太夫人又杀了他们一次，她自然是接受不了的。哦，这么看来，太夫人的确是太无情了，自己的亲儿子亲孙子都不管不顾。这药再贵，能贵得过人命啊？哎，他对长房都是如此，对我们二房就更不用说了。昨日程家拿了药过来，他也是只字不提的。我看天色也不早了，元气也刚退烧，母亲这几日照顾他也累着了，要不早点休息。行，那你们快回去吧，我就不送了啊。国公爷，今晚你要去哪儿？哦，去你那里吧。祖母今日受到惊吓，不是梦魇吧？这个你可能要问祖母，我不太清楚。是吗？我还以为是你做了什么，才让她如此害怕。他竟猜中了。国公爷说笑了，祖母可是国公府的顶梁柱，我一个心腹怎么可能对她做什么？国公夫人聪慧无双，连手下的婢女也是人才济济。真要是装神弄鬼，凭你的本事，不算难事。国公爷是在诘问我。方才在寿安院，你一直在观看宋氏的反应，紫阳丸也是你提起的。今日的风波皆是因紫阳丸而起。程昭，你的嫌疑很大。我一直在想，我们同房了这么多次，为什么还是没有子嗣？是不是因为周家祖上造孽太多，报应到后代身上来了？祖母是见过大风大浪的人，不会因为区区梦魇便直接昏倒。而我亦不信，这个世界上有真正的鬼神，人心鬼域，定是他做过亏心事，才被人钻了空子。也许吧。程昭，我一直以为你嫁给我，成为国公夫人，是想要拿到诰命，安享荣华富贵。如今看来也不尽然。程昭，你的秘密是什么？你的目的又是什么？国公爷难道没有秘密吗？你放任穆江怀孕，难道没有其他目的？你不想说，我不问你就是了。国公爷，你只需要知道，我现在是国公夫人，在争取权势的路上，我们目标一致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足矣。3月17日是祖母62大寿。60大寿的时候，大堂兄去世，皇帝体弱，又没立储。这次应该是补办。年前的时候，皇帝还跟我说过，这次他应该会来赴宴。这是你说的，还是祖母说的？
承明堂没提起此事啊。兴许过几日就会告诉你们了。过大寿讲究点的人家需提前半年做准备，就算是过得热闹点儿，也要提前3个月。过几天这怎么来得及？更何况还是圣上要亲临。祖母就是喜欢让人办急事，可以看你的本事。你很紧张？倒不是紧张，我只是在想，大伯母这么一闹，管家权定是要交出来的。但是太夫人不喜欢我，对环氏更亲，所以大嫂才应该是她心目中的管家人选。多办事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祖母定会借着这次寿宴让大嫂出头，这样她才好名正言顺的把管家权交给大嫂。如果皇上亲临，他可能甚至还会趁机提出让你肩挑两房的想法。众目睽睽之下，皇上金口玉言，你可就难以逃脱了。所以这次我们绝不能让环氏出头。程昭，我们这条船会不会翻，就看你了。你婆婆情况怎么样？脑子可清醒点儿了？您放心，孙媳已派人严加看管，保证母亲不会出来胡说的。自从公爹和夫君去世后，她的思绪时常混乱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她竟会那样想我？我没有给元成吃紫阳丸，是因为太医说了，他的情况已经病入膏肓，无力回天。否则我怎么会舍不得一颗药？孙媳明白，都是婆母执念太深，昨日才冲撞了你。幸亏你是个明事理的人，不枉我看中你。你婆婆近乎疯癫，掌家之权是一定要收回来了。掌家之权我准备交给你，肩挑的事你要尽快办好。有了国公夫人的身份，才能名正言顺。都听祖母的。不久就是3月17了，腊月里我已经把寿宴的事告诉你。你比程昭提前数月知晓此事，一切都准备好了吗？祖母放心，待到寿宴当天，定不会叫您失望。三妹毕竟是国公夫人，寿宴的事她一定会参与。你不用担心，寿宴的一切都是你安排的，无论她做了什么，到头来都是为你做嫁衣。多谢祖母台。祖母，今日找你们来是有件事跟你们说。3月17是我的寿辰，简单请亲朋吃顿饭吧。我自己也拿出5000两银子做寿，免得动用公账，花销太大，让你们当家的人不好交代。一出手就是5000两，这是简单请吃饭的规格吗？这分明是故意刁难人。既然是祖母的寿宴，自然要好好办的。大嫂说的是。你们2人都年轻，商量着分工协作吧。既然弟妹分管了大厨、门房和宾客名单，那菜品就交给你负责，还有宴会的烟火也由你来负责，其他的交给我，可好？这个安排不错。好，我听祖母和大嫂的。他们叫你负责烟花？是啊，有何不妥？祖母身份特殊，皇帝很可能会将太子一并接来。若太子真来贺寿，这烟花不能放。过年的时候，太子一放烟花讨陛下欢心，炸伤了手，至今左手还有条伤疤。这件事我怎么从未听说过？
此事瞒着，不单是帝后不让说，连郭太师也不想传到朝堂，对太子不利，会让朝臣觉得太子不可靠，不可以信任。所以说，烟火是太子禁忌，皇帝未必喜欢。若真放了，很容易得罪他们，吃力不讨好。可若是不放的话，节目就空出来了，很容易冷场，而且到场的其他宾客会嘲讽我们小家子气，这其中的内情还不能大张旗鼓地跟别人解释。所以你要想办法，既不冷场，又要热闹壮观，而且不得罪人。太夫人和大嫂一肚子坏水全用我身上了。需要我帮你吗？我倒是有个法子，或许能解决眼前的事情。不需要国公爷做什么，只需要借我点人手。人手？管够。大嫂，这是宾客名单，还有菜谱，我已经拟好了，你过目。不到1日的功夫，他就能把所有名单都罗列出来，这怎么可能？我看看。程氏果然不容小觑，短短时间列出来的名单几乎没有差错。其中有2位不来了，我又加了几个，就按这份名单去发请帖吧。好。至于这上面的菜品，罗汉乾坤和芙蓉羹可是素菜的大菜，素火腿和素烧鸡简单些。弟妹，这芙蓉羹可不好做，祖母可是吃过金安寺的，如果做得不好，不如换一道菜。京中的名门贵族最好攀比，这道菜工艺繁琐，耗时费力，上来就是地位尊荣的象征，不上则容易落面子，落人口实。这等能出风头的机会，我可不会让你。大嫂，如果没有芙蓉羹，那咱们这素菜可就平平无奇了。祖母这样好的日子，总不能凑合。这道菜可是金安寺的素斋招牌，只能用陈国公府的名义请寺庙大厨下山，凭程昭的身份可不够。弟妹，你若请不动大厨，我可以帮你向祖母说情。这么一来，功劳也是我的了。大嫂不用麻烦了，我已经让母亲写信给金安寺了，金安寺会派出大厨来我们国公府的。如此，甚好。这是程氏罗列的菜品。这芙蓉羹可不好做，除了金安寺，我没见过哪些地方能做好这道菜的。芙蓉花不是失色，就是蒸烂了。你没提醒程氏？程氏说他娘家人有人认识金安寺的人，可以请来大厨。程氏还有这等本事，那就交给他办吧。祖母，你不用担心，我说了，寿宴的一切都是你安排的，只要我当着宾客的面夸芙蓉羹，夸你办事能力强，这份殊荣就是你的。是。祝老夫人万寿无疆。国公爷真是好福气啊！没错，我夫人确实很美。莽夫这是装糊涂吧？这客人分明是在说，莽夫很快就要肩挑2房，我们又要再多一位大嫂了。不能乱说，肩挑的事还没确定呢。你且看着吧，今日那么多人来，祖母肯定会让环氏出尽风头，到时候再顺理成章地提出肩挑，说不定趁着皇上在，连国公夫人的诰命都能替他请下来。但愿元胜和昭昭能有应对之策吧。里面坐吧。
这芙蓉羹真是好，好久没瞧见如此华丽的素菜了，果然开了眼界。不知道是哪里的厨子做的？是金安寺的大厨吧？环氏，寿宴是你负责的，你说说。是金安寺的大厨做的。竟能请得动金安寺的大厨，也就国公府能有这样的体面了。原来今日的寿宴是大少夫人负责的，真是聪明能干。有这样的孙媳持家，太夫人能省不少心呢。环氏的确孝顺，原本是我大儿媳妇管家的，这几日她病了，府中的事务只有指望小辈了。太夫人亲自盖章，如果程昭这个时候出来抢功，定会被人诟病没有规矩，嫉妒心重。这个哑巴亏，他只能受着。这不是金安寺大厨做的。这不是金安寺大厨做的。那长公主是如何知道的？本宫初一十五食宿，府上有位大厨，金安寺的大厨是他的亲叔叔，他得了些真传，又自创了几道素菜。前些日子，金安寺的大厨得了风寒，不敢登门做菜。这不，国公夫人便差人问了本宫，借了本宫府上的厨子。我家厨子做的芙蓉羹，里面加了自创的花生酱，为豆腐增香。太夫人，您尝尝，是不是和之前在金安寺吃的不一样？果然，这豆腐更醇厚，我方才就这样觉得了。太夫人可还觉得腻？倒还好，年纪大了，口味有些重，我倒是没觉得醇厚。啊，我这几日忙，前些日子弟妹把大厨房的菜单给我，说是请了金安寺的大厨。金安寺与我府上说，我便派人替了名帖。只是没想到中途突然换人了，弟妹分管大厨房，我是放心的，也没多问。原来不是他的功劳，听他的语气，还以为是他包办的，真是不要脸。可不是吗？还是这国公夫人沉得住气，默默做了那么多事，也不张扬。这大家闺秀就是比小门小户出来的上台面。我知道这几日大嫂忙，所以就不敢拿这点小事去麻烦大嫂。祖母叫我管事，我自然是一人做事一人承担的，任何变故啊都要自己去解决，这才不辜负祖母的信任。程氏做得很好，这芙蓉羹好看又好吃，你办事祖母一向放心。祖母将门房还有大厨房都交予我，今日的烟火也交由我来办，自然是不能辜负您的厚望。他倒是聪明，向宾客们表明大厨房、门房上的功劳都是他的，夜宴的烟火也是他的，这几天市场出彩都是他的努力，与旁人无关。这些花可真好看，这个时节很少有开得这么灿烂的花卉了，一看就是用心准备了。这是大少夫人呀，特意准备的，徐家花圃的盆景都在这里了啊！来，这边还有。别又是别人的功劳盖在他自己头上，当众抢功，却又弄得自己一身狼狈，手段差了些。今晚皇上和太子都要来，前不久太子被烟火烫了手，皇上很不高兴。程氏说他负责今晚的烟火，说不定会引火烧身呢。没听说呀，消息被压下去了。可太夫人手眼通天，岂会不知？她这是故意给程氏出难题呢。皇上驾到，太子殿下驾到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都平身吧。谢皇上。今日是为国公府太夫人庆生贺寿，都平身吧，不必拘束，都坐吧。谢皇上。太子来了，程昭，
看来你让人准备的烟火放不成了。跟我来一下。弟妹，刚才宫里的总管太监特意提点我，说是皇上和太子殿下都不喜烟火，今晚的宴席切记不能再放，否则会让贵人不高兴的。这样啊，我倒是第一次听说呢。我也是才得到消息，这烟火本是个大节目，一下子没了，场面定要冷清，得想个办法不冷场才行。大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你当真有数？你应该只提前准备了烟火吧？时间这么短，你哪有时间准备其他节目？不如这样，我来安排。这是祖母交给我的任务，岂能劳烦大嫂？你放心，待会儿绝不会冷场，就不劳大嫂操心了。他才收到消息，竟丝毫不慌，莫不是在强装镇定？祖母，程氏说他心里有数，不要我插手。你都把话说明了，他要是再敢放，就是不识抬举了。听说今日晚宴，国公夫人还准备了烟火。居然还要放烟火，这种俗不可耐的东西有什么好看的？果然，一听到烟火，太子就不高兴了。程氏要倒霉了。祖母体恤雪灾刚过，百姓辛苦，特意叮嘱今日的寿宴要低调从简，示意今日不放烟花。太夫人体恤民生，不愧为当朝诰命啊！皇上为灾情日理万机，老身自然为皇上分忧。虽然今日没有烟火，但妾身为寿宴准备了。哇，好漂亮的灯啊！所以他从一开始就没有准备烟火，而是准备了天灯。这些天灯都是谁准备的？回皇上，这些长明灯是妾身特意让人准备的。长明灯寓意吉祥，可以祈福祝寿，一方面是为了给祖母祝寿，另外一方面也是为了在雪灾中受难的那些百姓祈福。愿我朝大地再没有灾害，愿山河无恙，愿家家户户都有3餐温饱，愿灯火长明。好，说得好，程氏，你不愧为丞相国的孙女啊，心怀大义，兼善天下，朕心甚慰啊！云慎，你娶了个好妻子呀！谢陛下，她是皇上亲封诰命的国公夫人，理应有所作为，不负皇恩。今日宴会，国公夫人操持有功，朕重重有赏。多谢皇上。谢皇上。刚刚大少夫人说准备了什么？本宫隐约有听到。是一些花灯，我本想着让宾客们吃完饭可以去观赏，顺便消消食。哦，花灯啊！本宫前几日在花灯节日都看过，今日便不看了吧。珠玉在前，有了长明灯，谁还看那几个花灯啊？小门小户出身，就是眼界低贱，到底比不上程家名门望族。依我看，国公府想要长盛不衰，之后还是要靠国公夫人。祖母，程氏命人筹备了1000盏长明灯，这么大的事，你竟然连一点风声都不知。昨日寿宴，我本想捧你出头，现在好了，他不仅名声大噪，还受到了皇上的封赏。从今往后，谁人不知道国公夫人的名号？
孙喜也不知道，他事先埋得密不透风，程氏的城府太深了，孙喜被他摆了一道。昨日他风头无二，你却遭人嘲笑。1年之内，肩挑的事你就别想了，否则别人会说你德不配位，说我偏心盲目。是，退下吧，好好沉淀沉淀。既然知道自己技不如人，那就好好的历练打磨才是。是，孙喜告退。太夫人息怒，莫要动气，再伤了身子。程氏太过刁钻，如今他在府里的名声大涨，必须要狠狠地压制住他的锐气，否则难免失控。待如夫人生下长子，他一无所出，威望自然降了。不错，木江肚子里的孩子必须要顺利生产。你为这个孩子做足了准备，必须是个男孩。祖母，国公爷怎么来了？大伯母重病多日，听闻祖母一直想找人代为掌家。昨日宴席上，皇上对程氏赞不绝口，连今日在宫里还特意提到他。以孙儿之见，这掌家之事就交给程氏吧。程氏还年轻，没有经验，让他挑大梁传出去，别人会说我老太太欺负孙媳妇。怎么会？能为长辈分忧是他的福气，祖母不必为他担心，他精神旺盛的很。更何况我母亲也愿意为他帮衬。这对牌和账簿不急，让他歇几日。这管家对牌如今在祖母手里，府上诸事繁多，若是经常来打扰您，倒是我们做儿孙的不孝了。对牌和账簿还是交给程氏更方便。也好，嬷嬷把对牌交给国公爷，吩咐下去，从今往后国公夫人当家，都要敬重她。是。谢祖母。这个一定要铭记于心，知道吗？恭喜国公夫人拿到管家权。哎呀，太夫人居然真的舍得把管家对牌交出来了呀！大伯母病重，大嫂难当重任，交出管家权是顺势而为，就算是祖母也难以撼动。多谢国公爷了。母亲，这承明堂可是整个国公府的中枢位置，为了我们和府上下行事方便，理应住进去。大伯母要是病重了，那就寻一个僻静的地方好好休养。母亲，收拾收拾，准备搬家。真是没想到啊！没想到有朝一日我也能住到承明堂去。哎呀，这该不是我在做梦吧？要不这样，你掐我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在做梦。娘，您掐我做什么？哎呀，你三嫂细皮嫩肉的，我怎么舍得掐她？掐你一下，你又不会掉块肉。哼，那你怎么不掐莽夫？他更是皮糙肉厚。没大没小的，你叫谁莽夫呢？过来！你看我莽夫！小莽夫，你过来！小心点！莽夫！程昭。又是他！他抢走我的国公夫人身份，如今又要抢走掌家权，欺人太甚。如夫人，他不过是一时得意，待您生下国公爷的长子，定能将他打回原形。没错，如今我肚子里可是长子。皇上说了，若是我和三哥生下孩子，就封这个孩子为太子。
等成了太子的生母，我一定要扒了程昭的皮，以泄心头之恨。听说了吗？穆姨娘肚子里的根本就不是国公爷的孩子。不可能吧？不是国公爷还能是谁？他们去静安寺那天，随行的姐姐回去说就是那天怀上的。可随行的小厮说了，国公爷那天晚上和和尚们挤在一起睡了，压根没在厢房。你们胡说什么？看我不撕烂你们的嘴！快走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就算翻遍府邸，也要把这2个贱人给我找到，千刀万剐，看他们还敢不敢乱嚼舌根。是，如夫人，你莫要生气，别动了胎气。他们一定是在胡说，那晚的人怎么可能不是3个？一定是3个。我要去找祖母，让她给我做主。做得很好，拿了钱就赶紧出府吧。多谢夫人，您放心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出现。快走。拿到了掌家权，行事果然方便多了。如今这府里上上下下都听您的调遣。如今大夫人被关了禁闭，环氏又郁郁不得志，太夫人手上最后一张牌就是那位如夫人了。要是这张牌再没了，那就是接连受挫，满盘皆输。好戏才刚刚开始，我就是要让他前功尽弃，满盘皆输。他们怎能那样胡说？祖母，我除了国公爷哪来其他男人？我要撕烂他们的嘴！你既然知道是胡说，又何必往心里去？好生养胎，不要想有的没的。祖母，那日在静安寺与我同房的人，真的是国公爷吗？当然是他，除了他，你还有旁人吗？我实在想不起来那天发生了什么，我当时也很迷糊。平日里国公爷也从不碰我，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生下孩子，母凭子贵，你也不想永远低程氏一头吧？你给我站住！如夫人，您这是做什么？我有话要问你。去静安寺的时候，你一直跟在国公爷身边伺候，那你可知他那晚歇在了何处？我要你说实话。小人不敢说。你不敢说？你为何不敢说？那一晚国公爷临幸了我们也顺利的有了孩子，你有何不敢说？若你今天不说实话，别怪我不留情面。回如夫人，小人只知道国公爷临晚睡的是静安寺前厅，并未睡在厢房，其余的小人一概不知。你说什么？他没有睡在厢房？你胡说！你胡说！吵什么？三哥，你的小厮污蔑我们的孩子。他说那晚你没有跟我睡在一处，这分明是胡言乱语。你割了他的舌头，给我杀了他！他并未说错什么。你说什么？那晚我睡在前厅，没有留宿在厢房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你在骗我！木江，我早说过我不想纳你为妾，是你执迷不悟，非要去皇上那求旨。这个孩子你可以生下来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就当对你的弥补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这不可能！我不信，我不信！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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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血！如夫人流血了！太夫人，不好了！发生了何事？如夫人肚子里的孩子没了。好端端的，为何会滑胎？大夫说是受了刺激。白日里他过来问过话，会不会他知道了静安寺的真相？
快扶我过去！是你，是你！你也要学宋氏当个疯子吗？疯子，还不是你逼疯的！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给你铺路。你是我一手带大的，难道我能害了你？为我好，就是不顾我的意愿，让别的男人玷污我，还让我像个傻子一样蒙在鼓里，让我满心以为我怀的是3个的孩子。是我不想让你怀他的孩子，是他不肯。你要怪就怪他冷漠无情，不肯给你机会，更要怪你自己无用。我恨你，我恨你！从今天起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的待在这儿，什么时候想清楚了，什么时候出来。哼！祖母，你脸色不太好，莫不是生病了？程氏，你看起来很得意呀。木江怎么会突然知道金安寺的事？是不是你做了什么？金安寺，我未曾同去。难道是穆姨娘滑胎另有隐情？这几日我一直在想，自从你进门，国公府便无一日安宁。这话祖母你就说错了，我哪有那么大的本事啊？常言道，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世间种种自有因果。若是祖母不满意今日结的果，倒不妨好好回忆回忆，往年到底是做了什么罪孽，才酿成了今日种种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来国公府又是什么目的？祖母，您糊涂了，我是程昭呀。你和昭阳郡主是什么关系？昭阳郡主，听起来似乎是一位故人。祖母怎么突然提起他来了？莫不是您自行己身的时候想起了昔日罪孽，要与我说啊？你简直放肆！玩笑话罢了，怎么会不敬重祖母呢？往后您就在这院子里安安静静的安享晚年吧，府内诸事就不需要您操心了。我说过的，得道者多助，失道者寡助。作恶之人终将反噬，这一局是我赢了。跟我来一下。弟妹，刚才宫里的总管太监特意提点我，说是皇上和太子殿下都不喜烟火，今晚的宴席切记不能再放，否则会让贵人不高兴的。这样啊，我倒是第一次听说呢。我也是才得到消息，这烟火本是个大节目，一下子没了，场面定要冷清，得想个办法不冷场才行。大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你当真有数？你应该只提前准备了烟火吧？时间这么短，你哪有时间准备其他节目？
不如这样，我来安排。这是祖母交给我的任务，岂能劳烦大嫂？你放心，待会儿绝不会冷场，就不劳大嫂操心了。他才收到消息，竟丝毫不慌，莫不是在强装镇定？祖母，程氏说他心里有数，不要我插手。你都把话说明了，他要是再敢放，就是不识抬举了。听说今日晚宴，国公夫人还准备了烟火，居然还要放烟火，这种俗不可耐的东西有什么好看的？果然，一听到烟火，太子就不高兴了。程氏要倒霉了。祖母体恤雪灾刚过，百姓辛苦，特意叮嘱今日的寿宴要低调从简，示意今日不放烟花。太夫人体恤民生，不愧为当朝诰命啊！皇上为灾情日理万机，老身自然为皇上分忧。虽然今日没有烟火，但妾身为寿宴准备了。哇，好漂亮的灯啊！所以他从一开始就没有准备烟火，而是准备了天灯。这些天灯都是谁准备的？回皇上，这些长明灯是妾身特意让人准备的。长明灯寓意吉祥，可以祈福祝寿。一方面是为了给祖母祝寿，另外一方面也是为了在雪灾中受难的那些百姓祈福。愿我朝大地再没有灾害，愿山河无恙，愿家家户户都有3餐温饱，愿灯火长明。好，说得好，程氏，你不愧为丞相国的孙女啊，心怀大义，兼善天下，朕心甚慰啊！元慎，你娶了个好妻子呀！谢陛下，她是皇上亲封诰命的国公夫人，理应有所作为，不负皇恩。今日宴会，国公夫人操持有功，朕重重有赏。多谢皇上。谢皇上。刚刚大少夫人说准备了什么？本宫隐约有听到。是一些花灯，我本想着让宾客们吃完饭可以去观赏，顺便消消食。哦，花灯啊！本宫前几日在花灯节日都看过，今日便不看了吧。珠玉在前，有了长明灯，谁还看那几个花灯啊？小门小户出身，就是眼界低贱，到底比不上程家名门望族。依我看，国公府想要长盛不衰，之后还是要靠国公夫人。祖母，程氏命人筹备了1000盏长明灯，这么大的事，你竟然连一点风声都不知。昨日寿宴，我本想捧你出头，现在好了，他不仅名声大噪，还受到了皇上的封赏。从今往后，谁人不知道国公夫人的名号？孙媳也不知道，他事先埋得密不透风，程氏的城府太深了，孙媳被他摆了一道。昨日他风头无二，你却遭人嘲笑。1年之内，肩挑的事你就别想了，否则别人会说你德不配位，说我偏心盲目。是，退下吧，好好沉淀沉淀。既然知道自己技不如人，那就好好的历练打磨才是。是，孙媳告退。太夫人息怒，莫要动气，再伤了身子。程氏太过刁钻，如今他在府里的名声大涨，必须要狠狠地压制住他的锐气，否则难免失控。待如夫人生下长子，
他一无所出，威望自然降了。不错，木江肚子里的孩子必须要顺利生产。您为这个孩子做足了准备，必须是个男孩。祖母，国公爷怎么来了？大伯母重病多日，听闻祖母一直想找人代为掌家。昨日宴席上，皇上对程氏赞不绝口，连今日在宫里还特意提到他。以孙儿之见，这掌家之事就交给程氏吧。程氏还年轻，没有经验，让他挑大梁传出去，别人会说我老太太欺负孙媳妇。怎么会？能为长辈分忧是他的福气，祖母不必为他担心，他精神旺盛的很。更何况我母亲也愿意为他帮衬。这对牌和账簿不急，让他歇几日。这管家对牌如今在祖母手里，府上诸事繁多，若是经常来打扰您，倒是我们做儿孙的不孝了。对牌和账簿还是交给程氏更方便。也好，嬷嬷把对牌交给国公爷，吩咐下去，从今往后国公夫人当家，都要敬重她。是。谢祖母。这个一定要铭记于心，知道吗？恭喜国公夫人拿到管家权。哎呀，太夫人居然真的舍得把管家对牌交出来了呀！大伯母病重，大嫂难当重任，交出管家权是顺势而为，就算是祖母也难以撼动。多谢国公爷了。母亲，这承明堂可是整个国公府的中枢位置，为了我们和府上下行事方便，理应住进去。大伯母要是病重了，那就寻一个僻静的地方好好休养。母亲，收拾收拾，准备搬家。真是没想到啊！没想到有朝一日我也能住到承明堂去。哎呀，这该不是我在做梦吧？要不这样，你掐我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在做梦。娘，您掐我做什么？哎呀，你三嫂细皮嫩肉的，我怎么舍得掐她？掐你一下，你又不会掉块肉。哼，那你怎么不掐莽夫？他更是皮糙肉厚。没大没小的，你叫谁莽夫呢？过来！你看我莽夫！小莽夫，你过来！小心点！莽夫！程昭，又是他！他抢走我的国公夫人身份，如今又要抢走掌家权，欺人太甚！淑夫人，他不过是一时得意，待您生下国公爷的长子，定能将他打回原形。没错，如今我肚子里可是长子。皇上说了，若是我和三哥生下孩子，就封这个孩子为太子。等成了太子的生母，我一定要扒了程昭的皮，以泄心头之恨。听说了吗？穆姨娘肚子里的根本就不是国公爷的孩子。不可能吧？不是国公爷还能是谁？他们去静安寺那天，随行的姐姐回去说就是那天怀上的。可随行的小厮说了，国公爷那天晚上和和尚们挤在一起睡了，压根没在厢房。你们胡说什么？看我不撕烂你们的嘴！快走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就算翻遍府邸，也要把这两个贱人给我找到，千刀万剐，看他们还敢不敢乱嚼舌根。是，淑夫人，你莫要生气，别动了胎气。他们一定是在胡说，那晚的人怎么可能不是三哥？一定是三哥！我要去找祖母，让他给我做主，
做得很好，拿了钱就赶紧出府吧。多谢夫人，您放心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出现。快走。拿到了掌家权，行事果然方便多了。如今这府里上上下下都听您的调遣。如今大夫人被关了禁闭，环氏又郁郁不得志，太夫人手上最后一张牌就是那位如夫人了。要是这张牌再没了，那就是接连受挫，满盘皆输。好戏才刚刚开始，我就是要让他前功尽弃，满盘皆输。他们怎能那样胡说？祖母，我除了国公爷哪来其他男人？我要撕烂他们的嘴！你既然知道是胡说，又何必往心里去？好生养胎，不要想有的没的。祖母，那日在静安寺与我同房的人，真的是国公爷吗？当然是他，除了他，你还有旁人吗？我实在想不起来那天发生了什么，我当时也很迷糊。平日里国公爷也从不碰我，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生下孩子，母凭子贵，你也不想永远低程氏一头吧？你给我站住！如夫人，您这是做什么？我有话要问你。去静安寺的时候，你一直跟在国公爷身边伺候，那你可知他那晚歇在了何处？我要你说实话。小人不敢说。你不敢说？你为何不敢说？那一晚国公爷临幸了我们也顺利的有了孩子，你有何不敢说？若你今天不说实话，别怪我不留情面。回如夫人，小人只知道国公爷临晚睡的是静安寺前厅，并未睡在厢房，其余的小人一概不知。你说什么？他没有睡在厢房？你胡说！你胡说！吵什么？三哥，你的小厮污蔑我们的孩子。他说那晚你没有跟我睡在一处，这分明是胡言乱语。你割了他的舌头，给我杀了他！他并未说错什么。你说什么？那晚我睡在前厅，没有留宿在厢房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你在骗我！木江，我早说过我不想纳你为妾，是你执迷不悟，非要去皇上那求旨。这个孩子你可以生下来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就当对你的弥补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这不可能！我不信，我不信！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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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血！如夫人流血了！太夫人，不好了！发生了何事？如夫人肚子里的孩子没了。好端端的，为何会滑胎？大夫说是受了刺激。白日里他过来问过话，会不会他知道了静安寺的真相？快，扶我过去。是你，是你！你也要学宋氏当个疯子吗？疯子，还不是你逼疯的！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给你铺路。你是我一手带大的，难道我能害了你？为我好，就是不顾我的意愿，让别的男人玷污我，还让我像个傻子一样蒙在鼓里，让我满心以为我怀的是三哥的孩子。是我不想让你怀他的孩子，是他不肯。你要怪
就怪他冷漠无情，不肯给你机会，更要怪你自己无用。我恨你，我恨你！从今天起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的待在这儿，什么时候想清楚了，什么时候出来。哼！祖母，你脸色不太好，莫不是生病了？程氏，你看起来很得意呀。木江怎么会突然知道金安寺的事？是不是你做了什么？金安寺，我未曾同去。难道是穆姨娘滑胎另有隐情？这几日我一直在想，自从你进门，国公府便无一日安宁。这话祖母你就说错了，我哪有那么大的本事啊？常言道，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世间种种自有因果。若是祖母不满意今日结的果，倒不妨好好回忆回忆，往年到底是做了什么罪孽，才酿成了今日种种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来国公府又是什么目的？祖母，您糊涂了，我是程昭呀。你和朝阳郡主是什么关系？朝阳郡主，听起来似乎是一位故人。祖母怎么突然提起他来了？莫不是您自行己身的时候想起了昔日罪孽，要与我说啊？你简直放肆！玩笑话罢了，怎么会不敬重祖母呢？往后您就在这院子里安安静静的安享晚年吧，府内诸事就不需要您操心了。我说过的，得道者多助，失道者寡助。作恶之人终将反噬，这一局是我赢了。